转转停车塔，哇，托尼卡，乖乖给你。托尼卡转转停车塔，小乖转转停车塔。哦，一次可以几台啊？三台。三台。嗯。还有他的任务发生。好多毛。嗯，可是他会自己上去吗？看这个。哇，你看他不会啊，他这里不会自己上去。这里。哦，还会亮。哦，那个是巴士不可以进去的。可以。巴士要怎么进去？那么大台。这个。你看他刚那一台呢，巴士呢，那个又不是通灵卡的，黄色的。黄色这一台，对呀、啊，他又不可以进那个。闪电麦昆，闪电麦昆，闪电麦昆上面拿杆上下来，还要这没有人开的车。怎么没有人玩转转停车场？那我玩了，我也要去玩。我没有电了吗？怎么转这么慢，好像乌龟一样啊！哎，还有一个人呢，你从哪里来？托尼卡，不要玩这个，因为这个已经没有电了。转转停车塔，没有。那从旁边的电梯上去不用电。可是你看，走得很慢。都不会动啊！你怎么这样想？